实鼻子呢，其实还是非常的精细啦，所以大家都会问说，我们的嗅觉闻味道会不会受影响？对啊，那其实是还好哈，因为我们的嗅觉神经其实是在我们的颅底是在这个位置。那我们的有一些像是颜面的感觉我们碰的这些触觉，这个叫三叉神经它其实也在这个神经的旁边但是在另外一个走向所以我们现在最大好处就是我们是处理我们过敏神经最末端进到我们这个下鼻甲的这个入口的地方了，所以它已经大幅降低影响到这一些早期会有的像眼干、脸麻的后遗症，在我们新的这个手术已经几乎都没看到了。所以以前的手术它可能会导致眼睛干啊、脸麻，但现在不用担心，因为有的人会怕说碰到我万一什么面瘫啊、颜面神经麻痹啦，或是再也闻不到嗅觉它其实是还蛮遥远的路途啦，应该是不会碰到。对啊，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像用内视镜看我们其实都是在几个 millimeter 下面的范围在做很微创的处理了，所以说其实它的打神经，我们只要间隔超过1公分以上，我们都可以清晰的把它分辨开，就比较不会有早期的手术，我切断了过敏神经，就眼睛开始干，我们现在目前统计起来是没有任何一个案例是有眼睛干的状况。那现在到目前为止治愈率怎么样？是，这个我们刚好都有非常完整的统计我们其实也都有发表在美国的耳鼻喉科的官方期刊。那我们在鼻塞的方面，我们6个月平均可以改善到90%以上。那如果是在过敏方面我们的平均的统计可以改善到76%以上。对，所以说我们会提醒患者，我们不是说完全一劳永逸我们如果在很严重的过敏环境还有就是你真的体质真的很强，你可能还是会有症状但是其实你用的卫生纸会比较少，发作的时间比较短然后再来就是你1年当中遇到过敏的感觉的时间月份周数都会缩短。对啊，那其实我们就会说比较像一般人啦。对啊，比较像一般人啦，也许没有办法一劳永逸，但问题就是说它可以大幅的减少你严重过敏的状况，就跟一般人一样差不多，对不对？那大概什么样的人最适合做这个手术？几岁大概是比较适合的？是，所以所有的手术我们都还是尽量还是会在成人因为小朋友都还在发育嘛那而且小朋友他其实像他的鼻肉其实还在长大所以说如果遇到一些就是粘连什么的问题那这个会比较不好处理。那我们建议都是18岁以上然后针对药物治疗无效，或者说你真的是每天使用经年累月已经很腻了那我们其实就可以考虑手术。对啊，那真的有的患者他是有些准备要出国要留学对啊，他真的说台湾就医太方便了想到在英国在美国要拿药觉得不方便。没错所以说我们说药物取得困难就医不方便的患者所以我们就可以考虑用这样的手术做一个长期的控制。那听起来这个手术蛮简单的，那它的费用大概多少呢？对，是这个费用呢，它其实还是会看患者的疾病严重度看我们使用了哪一些的设备，还有我们的耗材还有敷料。那我觉得平均来说大概就是在5万到8万这个程度其实可以满足大部分患者的需求。等一下，5万到8万像有的人那个如果什么手脚要开刀什么都是1只手多少钱？那这个是2个鼻子、2个鼻孔还是只有1个？2个鼻孔我们就是从进手术掉出来。对啊，那当然有的患者我们讲叫做鼻水特别严重过敏体质特别强或者是他曾经有手术过已经知道是困难的案例我们可能会再增加额外的一些设备那可能就会再多一些但是这个我们都会跟患者充分的沟通我们就了解好处坏处之后我们再来做决定。那目前如果在台湾我们想做这个手术的话，是只能找黄医生吗？还是说还有其他的医师他们也开始在做这样的手术？是，其实这个手术它背后的观念其实这是一个共通的所以每一位耳鼻喉科医师他其实都可以来提供。那我们能够最精确的提供的是我们已经经过实证的数据研究的发表一个非常完整的流程，我们叫做 RPN3 的这一个手术，大概只有找我但其实包括我们其实有很多来参访的医师他们其实都有很好的已经都有很好的就是经验了所以其实在台湾包括医学中心区域医院其实大家上网搜寻都可以找到后鼻神经相关的治疗对，就所以它这是叫做后鼻神经的阻断术是吗？是，对，中文就是后鼻神经稍佐或后鼻神经阻断。看到这个手术的照片好不好？我们来了解一下，就是这个手术它术前它跟术后到底有什么不一样？
是，所以这张照片呢，其实就是我们用内视镜哈，我们从鼻孔伸进去。那像这边的第一张是一个左边的鼻腔，所以可以看到周边画面的左半边，这个叫做鼻中隔哈。那鼻中隔它其实就在画面的左半边，这个就是叫做下鼻甲肉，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那一块。对，下鼻甲肉。所以说它其实看起来它是有一点圆形的，它其实是充血胀起来的。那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有很多血丝哈，所以这个就是一个过敏性鼻炎常见的表态。那所以我们在手术一开始，我们就会用非常细的针，我们的麻醉，我们就是从这个鼻腔的鼻肉开始注射，所以外面其实都没有伤口的。那我们就会先从就是无线射频，但是这感觉已经很痛了。真的吗？我们有正式的统计哈，我们如果跟患者问说，我们如果麻醉的部分0分是完全不会痛，10分是超级无敌手被门夹到10次那么痛，那大部分患者会说是0到2分。对，还可以接受，有感觉，可以接受，会害怕，但可以接受。对，紧张比较多。对，是。那这个是术中，再来就是术中呢，我们就会先用第一个叫做无线射频哈，我们第一步要先把鼻甲缩小，我们要还原它到它原本该有的样子，所以可以看到说，其实正常的鼻腔我们撇开这个是伤口之外，这个就是内侧的呼吸道，这个就是下面的呼吸道，这个就是一个没有过敏的人正常的时候的鼻腔就该长这个样。对，是没错。所以说，在我们制造了一个空间之后呢，我们再来就可以用我们的雷射的设备深入到我们的鼻腔的后方，所以可以看到这边就是往内大概7公分到8公分的地方，我们就把雷射针对我们这个后鼻神经出口我们去做一个大面的烧灼。对，那这个过程其实大概就是2分钟到3分钟。那患者在疼痛的方面，就比较大的差异哈，有的会说4分、5分、6分到7分。那他已经打了麻醉药，还是会有感觉还是会，对啊，因为毕竟它其实就是直接作用在神经上，就像我们去拔牙的经验，医生也都打麻醉了，但还是会酸还是会了解，还是会有感觉，大概4分。4分5分，对，4分平均。平均。对，所以我们在这样子的处理后，其实患者会在1个月后，他会有一块结痂哈，那这块结痂它其实就是我们先把这一块下鼻甲的结痂它原本是像是气球、水球胀起来它会先脱一层皮会掉下来，然后有一个通道，那就会像这样子，所以就可以保持它长时间其实入口都是存在的。那再透过我们做这个叫做雷射神经烧灼去让这个鼻水、鼻子痒、打喷嚏做改善，达到一个比较全面的鼻过敏的一个缓解。那它会不会容易复发呢？对，这个我们其实每一个案例我们都非常详细的统计目前我们全部的分数算起来大概是1.6%左右。那1.6的话，当然我们是比较精确，就是我们用手术复发，它有一些鼻塞又出现了，鼻水又出现了，我们会再到手术室内再把它修一修。那其实大部分的患者在这样子的处理修一修之后，他其实都会再获得一个不错的改善。所以就是说，如果他术后有一些状况好像没有那么好的话，还可以再回去再修一下。是，对啊，因为我们其实这个手术相对传统手术其实已经非常微创了，所以我们把整个鼻甲骨全部保留。那它其实只要什么地方又膨起来，我们就可以顺着它还有异常的地方再修一下。那我们就不会像传统手术那样，哇，已经做到整个都完全结构都变了，都不能再修了。倒不会了，我们都是可以再加强一个个别的部分。好，所以我们看到这就是黄医师做的这个 RPM3 这个手术黄医师请坐。好，那我再请教黄医师，因为有一些爸爸妈妈很担心孩子过敏性鼻炎，就是担心他们会有呼吸中止症的毛病，所以是不是真的有鼻过敏的人，他比较容易在晚上的时候有呼吸中止症？对，是，其实鼻过敏在这个睡眠的呼吸的障碍，其实影响非常的大那我们有做过非常多的统计包括说以慢性鼻炎来表现的患者我们全部都去做一个睡眠检测，发现有高达1半的人他其实都测到有一个呼吸中止的状态。对啊，那其实呼吸中止在这个我还要区分一下，是小朋友的呼吸中止跟大人的呼吸中止。对，因为小朋友的呼吸中止呢，小朋友就是鼻子本身的问题就可以导致他的呼吸中止。对，所以我们会针对小朋友的过敏，我们就会比较建议说，你就是要去同时看他的身高体重。如果说你连体重都已经受影响了，你生长发育受影响了，你这个鼻过敏就要很积极的控制甚至你可能要到考虑手术全身麻醉住院因为你这个小朋友已经体重小于3%全班的小朋友站一排，他已经是最小只的我们给他一个机会让他再跟上。
那成人的呼吸中止呢，那它其实就会变成是2个问题包括说我们的这个鼻腔，这个是第一关但我们会说鼻腔它其实是一个入口。这个鼻腔要先打开，那再来是它的喉咙，其实喉咙才是我们缺氧的关键。那如果说喉咙，包括说是一些像肥胖或者是它其实是中年男性这些都会导致喉咙阻塞，就会有一个比较厉害的呼吸中止。为什么会喉咙阻塞啊？舌头太大吗？还是什么意思？因为喉咙人的组织随着年纪我们胶原蛋白会流失嘛所以它会变得比较松懈比较软，所以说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它放松它就会塌下来。这本来是有支撑力的，但是年纪大了，胶原蛋白流失了，所以它就塌下去。对，没错，这个是一个成因那当然还有包括说本身肥胖我们的舌头就像我们喜欢吃牛舌嘛里面很多油花嘛人舌里面有很多脂肪所以当我们体重增加的时候舌头越来越重我们发现说我们躺下来的时候呢这个舌头它就会往下掉然后就压垮我们的这个呼吸道这个就会导致我们的呼吸中止的状况。那我一直不太了解说睡眠为什么睡到一半会呼吸中止。譬如说我们现在忽然我们憋气的话，我们一定没气了，我们就会赶快要呼吸。所以在睡觉的时候，我们怎么可能会睡到都没办法呼吸，还不知道要呼吸呢？对，是倩萍姐这个讲到很重要的关键。所以我们说呼吸中止，它其实不会真的中止很久啦我们如果是算那个研究上的数据的话，一次中止就是10秒钟。10秒钟我觉得有点久10秒钟有点久，对，没错。但是因为我们人睡觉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基础代谢力会下降所以说我们需要的氧气也没这么多你稍微闷个10秒钟，可能有时候血氧还不会掉很多然后它就算一次了所以它会在实际上发生的事情就是人在舌头可能压住呼吸道，所以你就呼吸就气流过不去了超过10秒以上，大脑就开始放警报，哇，赶快醒醒啊！你要赶快喘口气啊！所以我们就会看到患者就是没有声音，突然就用力吸一口，那个就是呼吸中止后的深眠变成浅眠，然后再复苏这个呼吸。所以说，所以他要这么做的话，他当然就睡得不好了。对，没错，它就会导致睡眠品质不好，半夜醒来不知道干嘛，只好一直去上厕所，白天嗜睡，那些其实就是因为睡眠障碍导致他的就是白天的这些精神的不好。那如果半夜很常频尿的话，是不是也是跟呼吸中止症有关啊？对，其实尤其是在女性的方面，其实频尿它其实就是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表现之一。那小朋友的话也会有这一些尿床的一些现象所以说其实这些泌尿道症状有时候会从泌尿科医师转介过来让我们来看有没有呼吸中止的状况。那你刚刚讲就是说最多大概是10秒钟，也就是说不可能说睡到忽然断气就不呼吸忽然断气，不到这么严重。其实不会啦，对，因为其实人大脑还是有一个很强的一个反射的机制，对所以说真的说要到有睡梦中有生命危险，大部分都还是发生一些心肌梗塞、脑中风。比较不会因为单纯没有呼吸而就是怎么的。好，那但是那个大脑会不会缺氧？会不会心脏它的负荷更重？对，会啊。所以说我们知道睡眠呼吸中止呢，它其实本身它其实就是一个心血管疾病的前驱。所以说其实当我们缺氧的时候，我们心跳就要加速。那我们的血压就会上升。对，所以说这些其实对心脏都是负担。如果你平常就已经有三高，高血压、高血糖，然后胆固醇过高的患者，那他又遇到这些压力下，他就会增加他发生这个心脏病、脑中风的风险。所以我们其实有统计，其实有合并呼吸中止的患者，他有心脏病、脑中风大概是一般人的7倍到8倍。这么高哦？对啊，所以就我们讲7倍到8倍有点没感觉啦，我们都会说，人生70到80岁终有一死，但你可能就会提早40-50岁，那这样子的感觉提早的也太多了，40-50岁很可怕。对，就是风险啦，我们就希望大家可以了解说，这个其实是可以改善的，可以延后发生的。所以你看如果说你有呼吸中止症的时候，别人睡觉在休息，结果你的心脏还在跑马拉松的意思，对，还在那边累了哈。好，那错如果说没有睡好觉的话，是不是真的也有可能说开车开到一半就忽然间断片啊，睡着这样？对啊，这个其实会尤其是很多是就是大货车、卡车、公车的司机，对啊，尤其他已经工时很长，作息不正常了，开车这样子其实都有一个蛮严重的一个就是安全的问题。所以像是美国、日本其实这些营业驾驶他们甚至都会法规要求定期筛检
这个叫呼吸中止的问题。是。那为什么我也看到有人说男性患者有的还会性功能障碍，也是跟呼吸中止症有关啊？对，没错，其实很有关系，很有关系。对，很有关系。因为其实这个是我们睡眠睡得不好，其实我们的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其实是处在错乱的状况，人没有办法正常的放松跟放松跟紧张。好，那再来就是它也会导致我们的心血管的一些就是功能的退化。好，所以说其实我们的男性功能其实就是跟心血管健康很有关系。对啊，所以其实我们有患者，他治疗了呼吸中止之后，就有太太很满意，他就发现这方面也都有改善了。对，太太很满意的应该还有一点就是他比较不会打呼。对，打呼也有帮助。是不是会很容易打呼？还是说打呼的人就一定是呼吸中止症？对，可以这样讲吗？打呼其实呢，它就是一个声音的震动嘛，所以说其实它第一个就是有呼吸中止的人一定都会打呼。对，那而且她其实这个打呼有可能还会很大声，但是有些是瘦小的女生那其实她打呼她可能就是软腭比较长，那这个倒不一定有，她可能就是用一些简单的方式就可以改善。那侧睡的话有帮助吗？侧睡很有帮助啊，对啊，因为我们的人的呼吸道它其实两边是有缝的，那我们很多时候其实侧睡，我们的舌头跟我们比较大的扁桃腺就会歪一边，所以说其实有的甚至会。像美国啊，他们有一些产品就是一个叫做睡觉背包，就背着一个背包睡觉，你就没办法平躺啦。对，所以你就只能侧躺，就可以改善你的打呼的状况。对啊，那不一定要买那背包，你自己也可以用一个什么书包这样侧躺睡觉。对，真的有需要我们就会说，你就堆2-3个枕头，贴在背后。但是有的患者就开始说啊，我就变成肩颈酸痛。对啊，所以这个还是要处理啦。对，还是应该要处理。那有人是说戴呼吸器，但是戴呼吸器睡觉。其实也是觉得好像不太舒服对，没错。我觉得呼吸机其实这个需要亲身去体验会比较好了解，因为我们其实会看各位患者的睡眠报告。如果你是属于缺氧很深的，我们一看就会知道说你戴了之后，你就会像睡觉被掐住，把你一个掐着的手拿开，那你一定会很喜欢戴。对啊，但如果是缺氧不够深的，或者是你本来就是浅眠的，那你其实戴了的确都会戴不住，那其实就不会勉强戴了。OK， 好，所以这个部分也是要提醒大家多注意哈。好，那么今天呢，我们刚刚也在前面讲到这个鼻过敏的问题，后面讲到呼吸中止症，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请教黄医师哈。这个有一些观众朋友想知道说，如果是鼻过敏的话，吃益生菌保健食品有没有帮助呢？对，是益生菌其实是非常普遍大家都可以很容易取得的。那其实一个食物或者说它不是药物，就是因为它的效果其实会因人而异落差很大但最起码它至少没有什么伤害性所以说就是浪费钱，买错了浪费钱。对，就是不要买太贵的，对，不要买太就是那个太昂贵的，我们其实都可以来试试看但它的疗效的确是因人而异，所以我们也没办法跟大家说这个是有效或没效。好，那另外有人问说，为什么有人鼻过敏好像也有口臭的问题？对，是，其实鼻过敏的问题就会导致用嘴巴呼吸嘛，那张口呼吸，那我们其实常常就会有一些，就是嘴巴干，那我们的喉咙啊，其实像我们的扁桃腺，它常常其实都有一些食物残渣会堆积在上面，那如果又搭配这个喉咙干的时候，它的味道就会很重。对啊，所以说其实这个长期鼻塞其实也是一个容易有一些蛀牙容易有一些就是口腔的卫生会有困扰也会蛀牙，因为你都用嘴巴呼吸。对啊，没错，对啊，鼻呼吸跟嘴呼吸还是不一样的，还是不一样的。对，好，那再来最后一个问题，练声乐多唱歌可以让我们的喉咙肌肉比较强健，可以减少打呼吗？对，这个是也都有相关的研究有发表过。真的有吗？对，没错。因为其实这个就有一个治疗叫做口咽肌肉训练我们希望透过说，我们如果有时候舌头运动啊，还是我们就是让喉咙的肌肉去按摩能不能让它比较恢复它的活力不要那么容易塌陷。但是呢，事实上那个量要非常的大譬如说像有人会是澳洲啦，有一种就是很像是唢呐的一种唢呐，这种国乐的那种唢呐，对，很大支的土著的那种乐器那种一吹它可能要一天要吹4个小时，4个小时太久了吧？对，1周可能要吹个5天，然后邻居可能会生气。对，邻居他可能要在原始部落，大家比较能接受。他们发现说这样子的肌肉的运动量，你就有办法改善你的这个打呼跟呼吸中止。
这太累了，这太累了。没错没错。那如果是一般的乐器的话，就是至少双簧片。双簧片。双簧片，但是你也是要用专业等级的训练的量1周5天，然后一天也是要好几个小时，才有可能达到临床有意义的改善。所以我相信一般的很难呐，很难。对，我们还是唱歌就唱开心就好了。好了，唱开心就可以了。对，不要压力这么大。好，所以呢，今天真的非常感谢黄医师百忙之中来我们的现场讲到了有关于这个最新的鼻过敏的手术，还有告诉我们怎么样这个是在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部分到底有哪些事情要特别注意的。谢谢黄医师，黄医师要赶飞机去美国做报告了，对不对？是，谢谢千萍姐，谢谢。好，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会喽，拜拜。拜拜。